相见欢，宋·朱敦儒。金陵城上西楼，已清秋。万里夕阳垂地，大江流。中原乱，簪缨散，几时收？世庆悲风吹泪，过扬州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独自登上金陵西门上的城楼，倚楼观看清秋时节的景色，看着这万里长的大江在夕阳下流去。因金人侵占，中原大乱，达官贵族们纷纷逃散，什么时候才能收复国土？要请悲风将自己的热泪吹到扬州前线。